大宝带弟弟呢。大王子啊，大王子可真幸福呀。看我，那是宝宝的呀，你在这干嘛嘞？胖虎啊，就是不理我，你还是你来吧。来，你看我干嘛？来，胖胖。哎呦天哪，还慢动作呢！胖虎，没有，哎呀，真享受。这儿挠挠，那儿挠挠。呼噜啥的都挠的，看像幸福的。这大王子跟着大宝睡得真香。肚皮挠挠吧，胖虎啊，哎呦，胖虎啊，他的宝座被人抢了。大宝，你肚子上有小球球，肉球球，是不是啊？胖虎睡觉吧，带你闺女跟你的儿子一起睡吧。哎，叫你们啊，再漠视我一个。不许下去啊。哟，大宝你醒啦？呀，给舔舔。这是干嘛呢？他没有奶。大宝，大宝，你这智商我也是服了你了，你这是。他是弟弟。大宝，大宝从小就是这个性格，娇滴滴的。大王子说：“有没有搞错？我啥时候当妈妈了？”错了，错了，错了啊！那是弟弟，小弟弟。管他小弟弟小妹妹盘他。大王子准备反抗，更像一个宝宝了，这回。大王子懵了，大王子，姐姐这是干啥呢？给姐姐给你舔毛呢，是吧？大王子，哦，一脸的无奈呀、啊，好吧，这是这不找他吃去了。大宝，你有奶吗？还行，大宝今天没踢他。刚说完就不行了，踢走了。大王子啊，你吃着了吗？大王子多胖。